综艺大哥大张飞自2018年隐退后，移居花莲过着悠闲的退休生活。今年二月，他难得露面受访，被问到是否有复出打算时，张飞语带保留表示，若有好的机会与目标，不排斥再上镜头。据悉，近来有拉斯维加斯商演邀约找上门，目前还在洽谈阶段，但由于当地疫情仍属严峻，张飞也还在考虑中。